它是六福村附属的饭店，看起来很不错哎、欸。那个有的房间的那个阳台看出来就直接是动物园。那边有犀牛，有斑马。犀牛、斑马。现在我们去看一下房间长什么样吧。可以坐在这里。坐在这里，这房马照起来了，赶紧坐。不要紧了，坐了。房马嘞？就去啦。是啊。啊，照起来，照起来，照起来。好，我们现在在我们的那个房间，应该什么钢果平面什么房间？然后你看草泥马，从窗户外面就可以看到动物。对，像我们这间看出去的是草泥马跟水豚。啊，草泥马还在干嘛？嗨，哎，赶紧嗨上！比较远的那个是水豚。啊，草泥马要出来了，有可能草泥马要出来了。哦，两只草泥马。妈妈好像比小孩兴奋。对啊，啊，那边有两只水豚也很可爱啊。还行，这个房间还不错哎。那我们这边看到算是可爱动物，就是草泥马跟那个水豚，然后还有一些，还有那只很好笑的鸟。都大家挺运气。而且它那个房间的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小吧台。昨天小孩就是在那边吃他们的爆米花，然后看动物这样。超棒的，有人也问我们说，哎、欸，房子有没有味道？完全没味道，完全没有。早餐的菜色还丰富，但不是到品质没有到非常精致，但也还 OK 啦。然后房间里面两张大的那个双人床也很舒服，浴室有套两间淋浴，然后两个洗手台，还蛮特别的两个淋浴，然后一个马桶。哦，我觉得房间的隔音还好，到晚上我们安静下来，我可以听到隔壁跟走廊在讲话。我觉得房间隔音。对，但我觉得带小孩来这里看动物真的还蛮不错，然后玩六福村，一次两种都有，两全其美的感觉。对对对，现在我们要从饭店走去六福村，走路会到，然后游园车好像也可以。对，游园车好像也是要100块吧？它好像很久才发一个，40分钟的样子。我们实测从饭店走到六福村的门口大概7分钟吧。饭店吗？对。好，刚刚妈咪拍照，这里可以进哦。那我们就从非洲部落区的蒸汽火车开始介绍。一架孔雀，埃及河马，那个也拍照的河马。在这里看动物可以不用隔着栅栏哦。刚看的都是草食动物，现在开始看肉食动物。我们要进入猛兽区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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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白虎，传说中的白虎。动画我们要开始来玩设施喽。小牛第一个要玩的就是小小一马车。Hello Hello 哥哥 Go Go Go！ 弟弟哭哭啊！有没有安慰弟弟呀、啊？离开这一区前，我们来买造型动物包子。爸爸现在要买长颈鹿包，一颗95，一套125。萌 Q， 看一下，哦，好大哦！长颈鹿包。那我们现在来到阿拉伯皇宫。阿拉伯皇宫，浓浓阿拉伯风，连音乐都阿拉伯风。我真的觉得六福村跟我现在想小时候想象的太不一样了，好棒哦！我以后要常来。这等于是结合迪士尼的那个 Animal Kingdom， 然后都缩小一点。对啊，很棒哎！睡着了。这一区有一项适合小小孩玩的设施，就是天马行空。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各位 ，Hello， 长颈鹿鹿，一个就完美吧。嗯，仔仔 ，Hello，Hello。爸爸，一架一个往上跑。小牛喜欢到玩了两次。你刚刚按照有好玩吗？怕怕。怕怕哦，按我好玩吗？怕怕。怕怕。我们现在在南太平洋区。这区小牛鼓起勇气玩了两样设施哦。我保持健康头晕啊。起身蹬蹬。荡秋千。起身屋。
屁股。哎、欸，大西部是不是比较有迪士尼的感觉？西方吧。我们刚刚吃的那间炸鸡还不错。炸鸡。如果对中午要吃的话，可以吃那间炸鸡，分鸡块。这一区的设施都比较刺激，所以我们就没有搭乘。最后我们就来看一段疯狂马戏嘉年华的片段，之后我们就进入今天影片的结尾咯。你们都知道